老板，我要一个巨无霸奶酪棒。哇！老板，来份冰点樱桃。哇！老板，我要彩虹薯片。哇！老板，我也要草莓塔。哇！
老板，我要一个可以吃的仙女棒。哇，老板，预测下今晚比赛哪队能胜出？哇，是乌拉圭，你这都能猜对，我评论区挨个点赞。教你简单三步画猫，首先简单画一对耳朵，然后随便勾勒出猫咪的整体轮廓，不要在意像不像，后面再画细节，然后把眼睛鼻子的形状也画出来，身上的纹路也简单画几笔，然后简单的给猫咪上色，画出毛绒感，注意领带的细节，眼睛画出光影，超写实的猫咪就画好了。你们学会了吗？老板，我要一个巨无霸章鱼烧。哇，老板，我要鱼子酱自由。哇，
老板，我要一个比头还大的烧饼。哇